大家好，我是跳夜步舞的佩佩，今天为大家讲解一个广场夜步舞。幺妹住在13寨，它总共22步。来看背面，首先双脚站立，左脚2个侧点，1、2，然后中间点3下，3、4、5，在右脚2个侧点，1、2，再回到中间点3下，3、4、5。接下来一个4步弹跳，左脚斜点1，收回2，在右脚斜点3，收回4，最后2个秧歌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结束。是不是非常简单？再来一遍，这次我们加上手势。开始的时候双手叉腰，左脚2个侧点，1、2，然后中间点3下，3、4、5，在右脚2个侧点，1、2，再回到中间点3下，3、4、5。接下来一个4步弹跳，左脚斜点，双手上抬，1，左脚收回，双手放下，2，右脚斜点，双手上抬，3，右脚收回，双手放下，4，最后2个秧歌步。第一个秧歌步是用正常走路的手势，即前后摇摆，1、2、3、4。第二个秧歌步，双手交叉打开，1、2交叉，3、4打开。重复练习，熟练后加速跟音乐。舞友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学会了别忘记长按点赞哦，谢谢大家。